为世界有个你，给我呼吸的勇气，就算泪光模糊了一切，在我心中依然美丽。生命最美的奇迹，原来就是与你相遇，是你握住我手心，去面对风和雨，把结局交给上帝决定。我只是想要幸福，用一生努力追逐，让星光带路，不管多无助，每一步都铭心刻骨。我只是想要幸福，为了爱不怕豪赌，我不会认输，我不愿让步，守在你身边再多苦我都已满足。我只是想要幸福，用一生努力追逐，让星光带路，不管多无助，每一步都铭心刻骨。我只是想要幸福，为了爱不怕孤独，我不会认输，我不愿让步，守在你身边。我都已满足。大三，大三什么？发烧，早点休息。这是老天对我的惩罚。因为我辜负了你，所以我也要被我喜欢的人骗。我为他做的一切，他完全不屑一顾。虽然我心里早就知道，可是我不愿意去相信，他真的会伤害我。可是我今天亲眼看见，他说他不会再弹钢琴，他说他不想提起过去，都是借口。他说他想要有性生活，只因为有另外一个女孩出现。我为他布置的琴房，还不如一个破烂的摇滚吧。我为他抛弃自尊，背叛婚约，让亲朋好友丢脸，
这一切他都无动于衷。原来在你身上曾经发生过这么多事，那个瑞山看起来真的很伤心。我是同情他，但是这也是没办法的。你弹第一个音符我就知道了，就听得清清楚楚的。你听到什么？情不自禁。你已经两年没有弹钢琴了，你认为你不能弹，你也不想弹，可是小鹿的生日 party 你却忍不住想为他做些什么。当小鹿期待听到一首小星星的时候，你的直觉告诉你弹琴吧，豁出去吧，就为了他弹琴。阿月，钢琴我是外行，谈情说爱我也是外行，可是你对他的心意就连我这个大外行都听得清楚。我是旁观者清。阿月，阿月，啊，叫我。就像那曲阿月为了你弹奏专属于你的小星星，我觉得你们之间真的有一种旁人无法介入的交流。至少阿月对你不只是朋友哦。小鹿开饭了。哦，获得参与圆梦计划的得奖者有一个正式的奖学金颁发活动，记者会和宣传平面稿。小鹿、阿月，你们俩继续和厂商保持联络。是。阿月，阿月，好，散会。等一下，你对于颁奖活动有想法了吗？哎呦，干嘛了？工作上是有必要到这里说吗？我不是要跟你谈公事。那我先走。哎，我不相信那一次对你来讲没有意义。什么有意义没意义啊？听起来根本是你自己在钻牛角尖。
看着我，董小璐。我一直在想，在我心中占了多少的分量。自从我们变成朋友以后，你教我学会骑脚踏车，我们一起熬夜赶工，甚至你教我学会